诗篇27篇第1节、第4节到第9节。第1节，上主是我的光，我的拯救，我还着惊啥人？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还着惊啥人？第4节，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，只有对伊求这项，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，伫圣殿仰望伊的荣光，找求伊的指示。我拄着患难的时，伊会甲我藏伫半边内，伊会保护我，互我秘伫伊厝内，伊会甲我藏伫石磐顶，互我的头举悬，超过包围我的对敌。我要伫伊的半边欢呼献祭，我要唱歌学乐上主。上主啊，我求叫的声求你听，求你怜悯我，应答我。我的心对我讲，着来朝见伊。上主啊，我来朝见你。求你毋通明越走毋插我，毋通受气赶你的仆人。你一直是我的帮赞，拯救我的上帝啊！求你毋通拒绝我，放杀我。